你知道吗？曾经的信使可以使用羊刀 BKB， 还可以帮中路灌屏。那个年代5个玩家只有1个信使，换个说法就是5人1。本期视频带大家回顾信使在 Dota 和 Dota 2中历代版本的主要设定和变更。6.03 版本2005年3月21日，游戏中新增信使，价格为225金币。而 Dota 最早版本是2004年1月9日的 0.6 版本。在随后几次更新中， 6.10 版本限制每队只能购买1只信使， 6.20 版本不再限制购买数量。 6.38 大变动2006年10月，信使可升级为飞行信使，合成条件是信使加鞋子加卷轴，鞋子500，卷轴200，总费用925。除了增加移动速度、获得飞行视野、极速功能，还有一些有意思的增益，分别是法力值从0增加到400和获得魔法免疫。大家看到这个信息有没有脑洞大开的想法？非常资深的 Dota 玩家或许还记得那个时代，后期5只鸟各带一根红杖，形成激光小队，突然出现在敌方英雄上方，5道红光滋下。不知为何，我想起了哈利波特的魔咒。除了红杖，小鸡还可以使用羊刀抓人、辉耀加绿鞋带线，各种玩法不一。那段时间称之为小鸡流。这种玩法直到 6.70 版本 Dota 2开始测试服才结束，因为 Dota 2的最初设定就是每队只能拥有1只信使和信使无法使用道具。然而同一时期在 Dota 1中这个设定并未更改，我查到的信息是直到 Dota 1最后一个版本 6.83D。2015年6月，这个设定依旧保留，这或许也可以说是 Dota 1的魅力，但因时间久远不能很肯定。希望有知情刀友在评论区提供信息。接着说回信使 6.44 2007年6月取消飞行信使合成中的鞋子，减少500斤，增加无敌技能，并且不同阵营信使模型不同。近卫随机出现鸡、浣熊和企鹅，天灾随机出现蝙蝠、巨鸡和地狱熊。6.52 2008年4月不再允许拾取不朽者之盾，也就是说之前都可以用无敌加极速抢盾，简直无解。6.55 2008年10月更新无法再放置观察守卫和哨兵守卫，原来我们错过了这么多有意思的玩法。6.57 2008年11月信使价格从225变成200，也就是加上200斤的卷轴，飞行信使只要400斤。6.68 2010年7月继续降价，初始小鸡降为170斤，并且信使可以自定义变形，例如变为迷你哥布林。6.70 2010年12月 Dota 2测试服开始，信使默认设定有所改变，前文说过。6.72 2011年4月新增信使模型。6.73 2011年12月初级信使也有魔法免疫，移除飞行信使无敌技能，信使死亡后不再掉落物品，某人狂喜。6.74 2012年3月小鸡费用从170降低到150，飞行卷轴从200增加到220，飞行信使总价还是370。6.78 2013年5月不再阻止中立单位生成，以前谁这么干过？并且携带空瓶时速度降低 30%， 削弱了中路运平流。这点延伸一下，那个年代只有1个信使，中路还要运平，中路用完大哥再用，辅助可能10分钟前看不见信使，并且买信使和升级的钱都要辅助出。现在想想，当时的辅助太苦了。2013年10月21日 6.79 版本 Dota 2公测。 6.83 2014年12月初级信使价格从150降低到120斤，瓶子在未装满时也会减速。 6.86 2015年12月初级信使价格从120降到100，飞行卷轴从220降低到200，飞行信使总价300。我对当年的这个改动印象深刻，这个价格维持了很久，估计很多玩家印象中的小鸡价格都是100斤。6.87 2016年4月飞行卷轴价格从200降低到150。 7.00 2016年12月12日，这不仅是版本号大跳跃， Dota 1时代的所有英雄和玩法都已迁移完成，从这里开始 Dota 2全新时代。7.07 2017年10月初级信使在3分钟时自动变成飞行信使，不再需要购买卷轴，同时初级信使从100斤增加到200斤。
信使不再可以用于灌瓶，取消极速，增加无敌技能。7.09 2018年2月，信使从200斤降低到50斤，能感觉到威慑通过数次更新都在降低信使对辅助的负担。7.23 2019年12月，辅助的狂欢，信使不再需要购买，并且开局每人拥有一只独立信使，跟随英雄一起升级。信使5级变成飞行模式，10级有极速技能，15级可以插眼，20级时有无敌技能，25级时可以使用物品。好呀，回到了10年前的玩法。但其实在玩家群体中的反应并没有复现当年信使流的辉煌。7.24 2020年1月取消了15级插眼和25级用物品的设定。7.27 2020年6月携带补给品速度降低 15%， 飞行信使进化从5级降低为4级。7.29 2021年4月在肉山坑里没有视野。7.35 2023年12月信使血条替换为攻击次数，近战英雄1次，远程英雄2次，小兵和防御塔6次，感觉用信使扛塔还挺不错的。7.40 2025年12月携带补给品的信使不再被减速。至此，信使经过了10多年的变更，早已和当初有很大不同，这其中出现了很多有意思的玩法。路人局的中单再也不用求着辅助买机边鸟了。纵观信使的各个版本，2019年12月那次 7.23 应该是最大的改动。最后总结下目前信使的主要设定，帮助刀友们查漏补缺。无法使用回城卷轴，英雄死亡时掉落的物品，如果信使在携带此类物品的情况下被杀死，也会掉落。无法捡不朽盾，无法补充瓶子，无法捡起圣剑，可以使用诡计之物。无法吃符，没有肉山视野，有和远古生物一样技能免疫，但可被某些指向技能击杀，被物理攻击次数设定为英雄近战攻击1次，远程攻击2次，小兵和防御塔攻击6次。4级飞行，10级加速，20级无敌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如果有对内容的补充和讨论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，请给个点赞支持，我会在之后多做这类视频。